网购了一头小猪，计划用来处理溪流散养中死掉的洗澡鱼，没想到因为它爱拱窝，差点成了烤乳猪。兄弟们，最近不是在野外溪流散养了一些洗澡鱼嘛？洗澡过程中死掉的一批又一批，每天不是捡死鱼，就是在捡死鱼的过程中啊。一开始我是把这些鱼煮熟了用来喂鸡，哪知道在村里其他鸡不下蛋的情况下，我家的哥哥疯狂下蛋。瞧这些野外草丛都是鸡蛋，土鸡蛋自由就这么稀里糊涂的实现了。天天那么多死鱼，光喂鸡肯定来不及处理啊！我突然想起来小时候住在江边，大人们都是捞小鱼喂猪，那猪长得是膘肥体壮，我果然点开了拼一拼，这猪种名字看着很熟悉啊，就买它了。等了12天，跨越了1000多公里，终于到了。这边又开始了，现在捞死鱼这个技术已经非常娴熟了。此时此刻，小猪用来吃鱼，简直绝配。现在开箱一下这个小猪，看商家有没有缺斤少两。看一下猪啊，好可爱啊！我买的是14只20斤的，这个感觉都像没断奶一样。哇，这个猪好乖哦！你不乖，你给我试试，转手就给你烤乳猪了啊！这个小猪应该不咬人，我们看一下。哇，你看这猪好可爱啊，肥肥壮壮的。这猪是广西陆川猪啊，我之前在广西吃过，特别好吃。我们这边天气比较冷，小猪有点瑟瑟发抖啊。称一下这猪有多重哦？太狠了吗？这只有10斤啊！它连14斤最低标准都没有，我要找商家麻烦去了。这个猪拿回来可能有点应激啊，先养个1-2天。静养几天后，小猪的情绪好似已经非常稳定了。我这边准备了一堆稻草，想在这里做个临时窝点。对于陌生环境啊，小猪到处溜达闻闻，好似在划分领地范围。就是每次看到这肥嘟嘟的体态和短小的小猪蹄啊，我都忍不住流口水。野外安家第一顿必须正式一些啊，死鱼不吉利，咱们做一条鲜活的洗澡鱼。鱼的处理很简单，就是把刺全部切断，像我这样切片最稳妥。一切就去就搞个水煮鱼片吧。总有粉丝说我更新慢，是因为最近忙着收拾家里。说起来，我闲置的佳能相机和镜头在转转上居然还卖了4000多，我才知道转转不只是手机，就连相机和镜头这种摄影器材，还有主机显卡之类的电脑设备都能回收，一键下单就有小哥上门，通通打包带走，特别方便。总之听我的，想快速回收换钱，放心去转转就对了。兄弟们，我感觉这个猪好像不饿，我们把鱼肉就热在旁边啊。接下来把滑轮和线利用起来，在这个位置和后面那个树的位置啊，我们搞一个滑轮组啊，然后下面固定住猪，可以在这里自由跑来跑去。毕竟是在野外嘛，如果猪跑丢了，明年就没有猪肉吃了。我这边努力干着活，那边猪也努力的搭建自己的稻草窝，看似非常和谐。兄弟们仔细看，意外即将发生。我什么情况啊？我哥别这样！什么？我兄弟们着了！猪窝着了！猪窝着了！搞不，这里面有瓶气啊！这哎呦这。无语了这，哎呀，这猪也是一直拱窝，把这个稻草拱到这里面来了，哎，服了它，哎，家没了它都没感觉啊，我看这样子，服了，哎，这头猪拱火技术一流啊，目前还没有给它取名字，大伙帮我想一个比较吉利的名字。